这个球投手跳起来没有拦到。二垒手接到球之后，今天转传一垒 safe。哇，林俊铭的脚程当然是比较 快，他的脚程真的快。嗯，他也全力冲刺。哦，冯建廷当然处理的已经很漂亮了。有追准，这要给处理好追准、嗯、是。所以这也就是林俊铭全力冲刺了，跑出了一支内野安打。39号陈雅各。